来吉林不是当地土著你根本找不到的特色，30年老店回报村家的酥饼和豆腐脑，20年老店王英古里香家的窝骨鸡儿，20年老店梁子烧烤家的3、5、7分熟，25年金饼店奥子烙的金饼，25年松山坊家的麻辣拌，30年老店大碗面家的半冷面，30年老店老两口炸串店家的炸货和煎粉，30年老店李记鸡骨架家的炸鸡骨架，小峰锅包肉家的锅包肉，老人地摊烧烤的烤燕翅，就这些地方你就吃去吧，那能给你香迷糊了。